灯。好了，打开一下，来。没。对，我们把这个草莓撒上面。你要吃哪一个？你要吃这个。哇哇！哇！嗯。真好吃啊！吃果酱。不吃。妈妈的，静雯的，好，这是爸爸的，开始吧。好，开始啦！开始。快吃啊，儿子，快吃。愁，我要愁。快吃。真甜啊。对。呀！给你吃呀。给我，快吃。它出来了。它出来了，是吧？啊！怎么让我休息上了？西瓜糖，西瓜糖呀！啊，没有了。我弄小酱。吃完了。没有了。我还要这个化妆。我还要化妆呢。我要3个，好啊。泡3个嘛。这样就好了嘛。啊，可以了。好了，你吃完了，你给我留上一个就行了，给我留一个。给爸留一个，吃吧。我要去上厕所。这就2个，我只吃了1个，然后爸爸妈妈就只吃了这4个。妈妈，我可以去床上休息吗？谁呀？你。你让我去床上休息啊？嗯。好的你，等会儿妈就去床上休息了。给爸留了吗？给他留了吗？我就给爸爸妈妈留2个。给爸爸留了吗？野了。这个是爸爸的。这是妈妈的。给妈妈也留了。你可以再吃一个，你给爸爸留1个就行。那不吃吗？好看啊！我给你留1个。哎呦，你
哎呀，谢谢你，真给我留了呢，太感动了，爸爸。那我就吃喽。你吃饱了没有？吃饱了，我都吃2个。你吃2个，你还吃吗？不吃了。哦，你要吃吧，再给你包一个。我也吃。你要吃啊？那你就吃爸爸这个吧，我自己再包一个。我不让你吃这个。啊，那我再重新给你包一个。好了，吃吧。吃不好吃吧？好吃吧？好听，好听。沙罗哈罗西索罗美罗摔下的长美罗下着多长美罗幻想中的南北农说说罗美农说笑我也那美农他们谁的功能往回的他们记错了还要为水土外婆隔壁说这是唱的什么呀？这叫的北路。北路。北路是最厉害的北路。哦，这最厉害的北路。最厉害的北路。我给他放1个，他会给我2个，你信不信？是。试试好不好？哇，这么多，这么多呀！哇，好多呀，好多！啊，怎么没有？怎么没有啦？怎么没有？怎么回事啊？哎呀，锁门了。